小儿咳嗽有痰喝黄栀花行吗？董显燕，主任医师，儿科综合，儋州市人民医院。小儿咳嗽有痰，喝黄栀花效果不是很明显。如果咳嗽有痰，伴有外感热症的孩子，可以配合使用，因为黄栀花可以清肺泻热。孩子热症会表现为舌苔黄、舌质红、手脚不会凉、脸蛋发红、小便颜色黄、气味重、眼睛发红、眼屎多等。治疗来说，可以进行雾化治疗，药物可以选用沙丁胺醇和硫酸特布他林等。对于痰液比较多的小孩，可以选用布地奈德、异丙脱溴胺等，也可以辩证使用一些小儿咳喘灵颗粒、枇杷止咳糖浆、通宣理肺丸等中药，或者对症选用一些镇咳化痰的药品，比如盐酸氨溴索等。如果是细菌感染引起的，可以配合使用阿莫西林、阿奇霉素等抗生素。日常注意保暖和充足的睡眠。专家提示，小儿咳嗽有痰喝黄栀花效果不是很明显，如咳嗽有痰伴有外感热症可以配合使用，因为黄栀花可以清肺泻热。治疗可进行雾化治疗，对于痰液比较多小儿，可选用布地奈德、异丙脱溴胺等。如细菌感染引起，可配合使用阿莫西林、阿奇霉素等抗生素。